现在想看，哎，可能有两处，那他也是维修的场地，第一什么？那我觉得就是录影中，真的，安静无声。看一下镜头，没事。啊，走吧。是啊，粉粉的，这个画出来就粉粉。花粉血了。
相对也会比较跳一点，如果太快的话。嗯。哦，你已经。我怎么了？帮你拍一张。我怎么了？你的帽子里已经积成雪了。好、哦，拍好了。那怎么样？帮我清掉吗？你前进就是把他们兜进帽子里了，没办法。走，你要装就努力的装，对啊，一路装，多浓。真的很多在椅子上，嗯，所以他现在比较辛苦一点。算了算了，加减。哦，狂下！这有水汽，小心脚脚。脚脚怎么了？会压它。更不紧张哎，很多粉，很粉，它果然是颗粒的，有颗粒有雪，颗粒混雪。预报说这时候是颗粒混雪，接下来就颗粒了。好啊，都去啊，东马五那边去不去？去，都去去。叫雪去。我刚本来想在深雪那边穿雪板，我有看到。后来我穿了两下之后，觉得好像有点累，算了，走一走吧。因为我在那边踹踹踹，嗯，然后会陷下去，你本来就会陷啊。我踹踹踹，但是雪板上好像也要有雪进去啊。那我踹掉的是脚底的，但是雪板上的好像也会被我踩下去。后来想想就算了。嗯，这一部分是雪，现在是飘的，有融化吗？有，中间一点点有水珠。要开始了，要开始了。好冷。要开始什么？要开始到了。低没低呀？嗯，这里是不低的，他只说请注意。他挂下面不挂背后？什么叫挂下面？就是下面的人，他挂的是你坐的地方，但是靠背没挂。哦。
他没时间了啦，车子转过来一下，他过来我们下面就不错了。重点是我有个水壶挡着，所以我也没事。你跑去了，我不上都是。你也是啊。看看高坡，结冰了。你的也是湿的，你的也是哦。因为我们的高坡都太热了。让它等一下。还是水。怎么办？不怎么办，先把手藏起来。等一下再擦一擦。碰到车子了。今天大概就有人会来刷这里了吧？刷什么？就滑这里。这是偷袭他吗？我也不知道。你听一听，觉得很像，是不是？哦，就那个听很像。嗯。干嘛呢？嗯，你那边有开始结冰的。对，就结冰了，你不要摸它，不要摸它，不要摸，不要摸，让它结冰去。所以这条裤大腿也不行啊，我还想要试试看。应该说，如果穿得很紧绷，什么裤子都不行。你说，因为它就会很贴你的皮肤。嗯，这条比较紧啊。这条裤子比较紧。嗯。前面都台湾。嗯。但是看起来不像是上课。因为左边那个板子也有够细的。嗯。你不觉得吗？左边，你说前面。嗯。右边也蛮细的。嗯。像我们。出街。正常版，再来一次，换你。还是到顶端再弄一次就好了。刘寿都战王，底去了上月德治，然后后月子去了战王。嗯，好，今年要去问问看。问了？问我的退票啊？你都快来不及了。那名片我真的找不到哎，真是莫名其妙。就说很重要吗？你就人你也。不想打电话，就骑着脚踏车就到他店去了，管他那个人是谁。嗯，万一他离职了，你就没救了。文件也交给他，相信他也不会记得交給他。好，我接着要去我的相簿找，预约翻好。嗯，然后。
继续滑，继续滑。你要走那边吗？我没有，我没有。那要走去看看。哦，好，走了。走啊！就是一开始冰冰的话，然后主要只有那一小段，就是刚刚那个，然后这个叫左边，好，左边，你要滑左边吗？刚刚突然觉得那边有。故意拉的啊，很冷的，不会不会，我也没有起雾哎、欸。
我是觉得有一点小雾了，所以我才把它拉那样。滴水啊，糟糕！我们刚下来没有弄，是不是？哦，你都是包括滴水，你的超高的，超高的，你那个脚胶还结冰哦。嗯。怎么办？没有怎么办啊？那脚胶结冰是因为它也开始够冷了，让它结冰反而是好的。重点是忘了牵绳，所以刚刚录到倒是呼呼的。现在呢？嗯，你现在下面就是开始要结冰了。嗯。好了。人越来越少。这种大家收工了。不知道啊，我是说现在坐缆车上面越来越少。大家又去哪里啦？不知道，看来这边只剩台湾人了。每天都问大家都去哪里，然后台湾人难得来一趟，怎么样都要多练。大家都来了。我是在想，刚两个摔倒的，不知道是哪边的。哪里有摔倒的？我没看见。刚我们滑的路上有两个，嗯、躺着不想起来的。是地道。好，我就是脚痛姿势也要练好看一点。嗯，现在脚痛还是很痛，而且会自己有时候啊痛一下就乱来。嗯。我记得艾斯的姿势很好。嗯，你记得吗？嗯，就好像是挺挺的，然后优雅的这样试试试。嗯，你脚过了一点了，我已经说是让人穿那么好。我觉得这样子一个人在那边真的需要交个男朋友，互相扶持。嗯嗯嗯，我不觉得吗？他一个人在那边，那样会怎么样？会站一天站八天是吧？但是他不是天天可以去滑。对啊，所以只能喊喊。而且感觉他的加班加的好凶哦。嗯。你有加他 IG 吗？他的加班加的很凶。就是上十几个小时的那一种，嗯，然后好多连上好多，就是没有什么七天八天的限制，连上好多现象，嗯，然后就哦好辛苦，一可拿钱，二缺人，嗯，对，他说也不请人，日本人不做，那但打工度假应该可以进来的啊，但是现在就是日币贬得太糟糕了，哦，大家不想赚日币，对。那粉的还硬的、啊，粉的吧？你为什么这么多？你杀的比我凶。可是你如果杀的比我凶，你的反上应该血比我多啊。这是比较会发热吗？你比较湿吗？你摸起来觉得你比较湿？我觉得根本不用，我觉得下车再来一次。要一直弄，一直弄。哦
的地方他会闯，平的地方他也不会享受到，要滑 N 次吧。的声音就说明了一切。We are approaching the station. Please raise the fifth floor now. 镜头？我要擦吗？对啊。那你要去哪里？你要擦吗？啊，你的方向不对啊，我又不敢离你太近。没办法，多滑几下让他冷一点吧。前面呢？我不知道啊。那些人都在那吗？唉，该不会是他们就在那边做馒头吧？
Go. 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上山駅までお進みください。あ、まずい。大丈夫ですか？他用力用力弄，结果噗，少了一松。不好意思，听不懂。他帮我们拉一个。他的刷刷卡在上面，他手这样子推拉，一拉的时候，那个可能阻力太强，就咻就溜去，对吧？对啊，我喊了一声"麻吉"，糟了糟了，麻吉怎么了？就糟了，上马就被我们带走了，是吧？对啊，就被我们揍下来，又揍走了。那最后还是超走的，吓死！我想说你跟他卡到，不是我卡他，我还没坐下嘞，他先喊"麻吉"。对啊，我想"麻吉"，他就"麻吉"。嗯，还是你就滑那边，我滑这边。我觉得我滑那边好像只练到这一小段而已。没有啊，我没有想要滑那边啊，我都是问你你要哪边，我就哪边。哦、嗯，好、啊，那我滑这边好了。对，右边。原来这边我可以练比较久。右边。好、啊。哎呀，对啊。因为他要来这个坡的路上，他也是只能一直走。嗯，是也可以练啊，只是。要速度够快，现在是12:45，还不到一点吧？哦，那还早了。水很多吗？还是水很多啊？哎、欸，很多呢。对啊，还是水很多啊。我们其实现在的气温到底是怎样，我也不懂。以前的话就会开始结冰啊。你的鸡和的右下角。在结冰没错，但是我们滑的是不够快，还是怎样？还是气温不够低、欸？你现在是水哦、喔，你摸完了还是水？先摸一下。没办法了，因为我没办法了，因为我的手已经湿到一个程度了。我帮你摸。好，赶快收进手套，不用再摸了。赶快收进手套，因为那个湿湿的，已经会害你手套也湿一点点了。那我先沉头撞，先小叮当撞。我刚刚在那边很得意的在那边踩重心吐啊，差点吐过头哎、欸！我现在踩左脚对不对？然后我的身体放得很接近重心脚，结果血太多了，结果阻力有点太强，我差点就要翻过去了，差一点，然后赶快扭一下。太夸张了，怎么可能会翻过去呢？嗯，我以为要翻过去，其实重心只偏了一点点。太夸张了。我的地面上有水。嗯，我也是。我怀疑现在是不是空气已经变热了，就跟预报讲的一样。那现在在下雪，是下什么？上面的雪。上面是什么？就是上面它已经变成雪，下来就还是雪，空气有点热，会让它有点要化不化的。是吗？化冰雪，不像雪的结晶雪。也是有结晶啊，都是长，在我这边看起来是长线型居多。未晶型。嗯。你妈以前煮饭有加灰晶吗？有吧。你家有那种东西？但是说实在，那个不是什么坏东西，就一种说法而已。但的确吃完会渴渴的，不是吗？你要这样讲，其实我不大确定。
最后结束上缆车前一定要互相拍干净，有够多的。现在水没有很多了，没有，还是很多。你的还好，你的很多，嗯。所以我要帮你擦吗？所以是你的比较容易热吗？因为我这个旧型的可能比较爱发热吧，但是爱发热有时候是好事，有时候是不好的事。如果是负十、负二十，爱发热就是好事，因为它再怎么发热还是负的。但是现在负三、负四，一发热零度以上就融化了。这有啊，这是个好主意。嗯、好湿哦。对啊，你的超级湿啊。那太热了，太热了。觉得很冷啊，我知道了。嗯、好，波浪滑七天，他那个旅馆已经不能退了，对不对？要退什么？旅馆、啊。打扮？没有，我他没打扮啊，他只是跟我讲一句：“哎，你有处理你的事情。”哦，那你赶快去。没有没有。那我们这里也都是雪啊，但是你看中间也没有多好。所以这次我学会的教训是。高度也是一个重要指标。那就处理的很高吗？我不知道二四股高不高。次は降り場です。セーフティーバーを上げ、降りる準備をしてください。可以。
はい、どうぞ、どう。乗車駅までお進みください。还这边，这边我们叫哪呢？那是哪家？啊？啊、我滑快啊，在那边害怕的时候，就会开始不面向下，然后开始想要侧边刹，然后最后就会完全向左看或完全向右看。但是我在比较缓的地方，在那边练习正面朝下的时候，却觉得好像还蛮好控制的。我再试一次看看。你看，每个都是椅背，都沾满了血。他也没时间让我们刮。好冷，我现在觉得冷。哪边开始？手臂。再可以，大概五公分吧。碰碰。什么水啊？嗯？碰碰碰水。远处的蓝色。是啊，都过咔咔咔咔。嗯。好冷。Thank you.
我不到缆车站、yeah. 我到了点就开始了，对啊，阻力比较小。太阳出来了啊？哪里？我说现在这个亮度，我也觉得很亮。我刚也在觉得太阳出来了，变亮。是有在上课的吗？我搞不懂。是外国人吗？嗯。是刚吃晚饭比我们晚进来的。嗯，有可能。欧洲的雪肤粉。橘色小朋友要吃。既然上午就要往上爬，那现在就要教八字形了吧。气温不是零度以下，不然高破不会搞那么久。好，去，快去，去好啊！
我没有顶到。对啊，你没有弄。我只有坐上来，没有顶到它，没算准。又乱七八糟了。我刚刚试了努力面朝下，结果从头到尾都没有吓到自己，速度控制的都 OK。接本加 ski， 他站不起来。他一旦努力站起来，他就要把他倒了。站起来，站不起来又反过来啊？不是，趴着起来。就是他可能无法接受站起来，他会那个滑动，他无法接受，所以他又要下去。根据我一天的经验，譬如就是趴着爬起来比较容易的，站着一直起来大腿太酸，后来起不来。用光了。这边这样要起来，用大的，问题不在于站不起来，问题是在于就站起来的那个滑动感。你还好，你那个好像就卡着，好像就不会了。但是那就是初学者的心理啊，就是很害怕那种滑，那个。一秒钟动十公分，他觉得他就要摔死了。或者是说，第一秒动五公分，第二秒动十公分，大脑里面就会想说：“哎、欸，好像越来越快了，我要摔死了。”就先坐下了。你说坐下是逼不得已，是摔倒了。就对啊，就是我们初学者就是这样。我觉得今天可以试试看滑下去。哦，你又要写那么多是不是？哎呀，你现在要滑一趟吗？滑一趟就不想上来了。不想上来。还是说现在滑一趟，验收觉得嗯可以，然后现在去尿尿这样。下去尿尿。对啊，下去尿尿。嗯。还不大想尿。我现在有点。想啊。不是，我摸眼镜里面好像有一点结冰。嗯，结冰。嗯，右边上方好像有一坨什么。那是外侧。外侧。嗯。哦。我们的外侧都是。哦，我刚刚去外面就好。要这次试试看吗？你不是说还没有要尿尿？嗯，那就下次再试吧。可是你觉得坐大缆车太浪费时间？也不会啊，它也才十分钟，跟坐我们这个搞不好差不多。我们这慢吞吞。其实你看我就知道，我的这里是都是血。对对对，不要摸它，不用摸它。是吗？它就在那。你看我、啊，你看我就知道了，就不用去动它，它也不会结冰，也不会这样，就卡在那。嗯，但是觉得有点挡眼睛啊，挡住视线啊，是不是啊？虽然是说看得见，但是会不会一摸就变刮痕？这是个问题。我的右下角这里是起雾，但是是水珠了，已经雾到变成水珠，还是这是外侧的小雪？我觉得可能是外侧的小雪。嗯，越淋越多。
湿的吧？对。鞋啊。你看像这个。看拍得掉啊。但是应该是湿的吧。好像还好呢。这还小。嗯。如果真的很湿，我们滑的时候就不会那么粉的。嗯，我们的车车没有沥雨刷，但是应该，嗯，好像捏得出来哦。之前是粉到捏不出来。嗯。你这样捏手套不会冷吗？不会。是车嘞，这样也很有水分嘞。上面屋顶被吹下来的粉，有吗？还是粉？你不是下车窗啊？再去下个点等。没有啊，就觉得你就会发呆。没有，我在喘气啊。
看得出来你左脚还在痛。嗯。你的左脚会稍微的伤紧，避免踩紧。嗯。啊，右脚变强了。嗯。右脚比较没有伤紧。嗯。好。比较缓，没什么问题。我在那边调转向调不过来，可恶！好，没事，我走左边，你走右边。很湿，好，好了，走。我跟着你，我过大学。嗯啊。啊，看看今天的状况。你的脚怎么会没有事？是之前有差这个吗？没有啊，是。那今天不是糟糕吗？啊？你说什么？就是硬硬的上面铺一层。血啊，一直绕圈圈的话还可以滑，我用绕圈圈滑法。你扣不够紧吗？应该吧。那怎么办？然后下去的休息的时候再把它穿紧一点。哦。嗯。那要慢慢的滑吧。我的脚。因为你刹车刹得很足啊。我。哦。没声音。一个弯，没声音。
慢慢的滑，慢慢的滑，一次滑一个弯。是啊是啊，稍微接近两边的地方都可以利用它来刹车。还好吗？啊？
对啊。你不是要帮我擦、啊？不要你在那边等，是觉得我镜头太脏了。我也擦了，而且我里面太暖了，所以我的雪镜也沾了一大堆。你的完全录不到东西，真的吗？对啊，好像很湿耶、欸、下面温度到底是多少呢？好吧，继续去吧，要在下面整一阵子，至少整个十分钟吧。哦，我又粘到雪镜上。看我的脚脚，你看我脚脚呈现三角形啊，有个小精灵哦。嗯，好，脚痛。他是说脚滑，脚气太长，要滑一小段就去休息，就是晚上休息。对啊，滑很痛。对啊，这距离比较长，前面比较那个了，前面比较平了，要冲的吧。
张好多、哦。那我叫你不要走。我没有要进去啊，我只是先爬上来啊。好累啊。嘿呀、啊。比较好滑了。嗯。如果我的脚没事，应该我就可以这样上下坐，那。上下坐。嗯，我还是想要休息。来，我先帮你拍一张。装满了。装满喽。有帽子啊，有拍到帽子。有。你看哦，你往这边看哦。嗯、掉一块。还有，你用手弄会很冷？没有冷，但是有点太湿。什么东西咔嗒一声？有啊，因为我就湿弄你的鞋而已啊，怎么会？你的是洗的还好，哎、欸，过来你就转一圈。去里面拍好了，这都是湿鞋，站得越久，粘得越多。那站在这里可以吗？你头往你的左边歪。好了，好。过来背后，好、哦，再转，好了。再下去的话，你要先站一下吗？没有，就这样子了。我就刮一刮就好了，换你。我不用了吧？你头上有东西了。对啊。等一下都要拿下来。嗯，走了。已经到。对啊。湿了，全身湿了。下面不知道几度，我觉得高于零度。我觉得收工了，因为我们这样子湿湿的上去，状况不好。就是冻干也去拿湿湿。但是全部的东西都是湿的，衣服也是湿的，手套也是湿的，面罩也是湿的，镜雪镜也是湿的。很多东西哦，哎、欸，关关。